大家好，我是罗乙，欢迎来到罗乙时间。在生命与 DNA 科学系列之2中，我们用分子人类学的最新科学，从 DNA 编码和数学分析论证，进化论只是一个伪科学。这样说会让一贯强势霸道的进化论者不服气。这里没有宗教，没有科幻，只有可见的科学证据。在 DNA 编码和数学面前，进化论者不服也不行。因为 DNA 编码和数学的证据全部指向进化论根本没有发生过。如果你去看染色体的数目，你就知道进化没有发生过。如果你去看基因组是恒定的，你就知道进化没有发生过。如果你去看 DNA 10亿分之一微小的突变率，完全不影响染色体的恒定性，你就知道进化没有发生过。如果你去看减数分裂中联会为什么一定要编码对齐，所带来什么样的结果，你就知道进化没有发生过。从编码和数学去了解，你就知道进化从来没有发生过。上集我们从 DNA 编码和数学分析看见生殖繁衍的核心减数分裂在产生精子和卵子的过程中，严格屏蔽了任何杂交共组的可能性。在这里，我们要从 DNA 来讨论为什么骡子不能产生后代。在讨论分析前，我们先要了解生命与 DNA 的关系。这是我们人体中的1号长染色体上的一段1800个 DNA 编码。在我们的人体中，浑身上下都是这样的 DNA 编码。那么 DNA 编码和我们人体是什么关系呢？我们来看一下。我们人体有23对染色体，其中有22对是长染色体，1对性染色体。染色体就是这个样子，双螺旋结构，上面布满了 DNA 编码。染色体是由 A、T、C、G 这4个 DNA 编码构成的。23对染色体一共包含有60亿 DNA 编码，在每一条染色体上面的 DNA 编码数都是不一样的，有的是2亿多，有的是1亿多，也有的是几千万，每一条都不一样。我们人体是由60万亿细胞构成的，几乎每个细胞中都有23对染色体所包含的60亿 DNA 编码。所以我们说，我们浑身上下都是 DNA 编码，人就是这样的 DNA 编码编出来的。而 DNA 编码是通过精子和卵子进入人体的，精子和卵子是通过减数分裂产生的。这样我们就知道了编码和人体的关系。从这里我们就看到了编码和人体的关系，也看到了编码和一切生物的关系。不管是什么生物，都是 DNA 编码编出来的，也都是 ATCG 这样的4个编码构成的染色体。
说不一样的是什么呢？不一样的就是每一个物种的染色体的数目不一样，染色体本身的编码数不一样，编码序列不一样，编码信息不一样。每一个物种都有自己独一无二的基因组，基因组是由染色体构成的，所以每一个物种都是独一无二的。我们的人是独一无二的，其他的每一个不同的物种也是独一无二的，因为每一个基因组是独一无二的。基因组的不同就是物种的不同，每一个物种都有自己独一无二的基因组，其他的物种也是编码编出来的。不一样的就是编码的序列不同，信息不同，因为编码是表达信息的，那么什么样的信息就编出什么样的物种。我们人的编码信息就编出了我们人，那么其他的物种的编码信息就编出了其他的物种，不管是动物还是植物。这就是编码和人还有其他生物的关系。今天学电脑的人特别的多，大家都知道数码科学是0和1组成序列传递信息，就是这样子的0和1组成的序列，它们来传递信息。那我们的人和其他的生物呢，所有生命的遗传信息呢，是由 DNA 编码 ATCG 组成序列传递信息，就是这样的 DNA 编码。所以我们人的编码是4态码 ATCG， 数码科学是2态码0和1。如果我们把人和信息连接起来，很不容易理解，就是把肉体和信息放在一起，不太容易理解。但是学电脑的学者就很容易理解，因为他们在数码科学中的0和1 2态码组成序列传递信息，他们在这方面的理解就很容易的进入到 DNA 编码 ATCG 组成序列传递信息，就非常容易理解。这个是 DNA 编码，这个是0和1组成的序列。我们所看到的这一段的 DNA 编码是729个编码，是每一个男性身体中所拥有的在 Y 染色体上面的一段 DNA 编码。全世界每一个男人身体中都有这729个相同的 DNA 编码。分子人类学从 DNA 编码数学和信息分析减数分裂。减数分裂在高中就很多的介绍，也就是说高中生就对减数分裂的这个过程都很清晰，都知道晶圆细胞初级基母细胞，然后再干什么，第一次分裂第二次分裂要怎么样，对于这个过程他们都很清楚。但是呢，他们从来没有从编码数学和信息的角度来分析。我们这里从编码数学和信息的角度来分析呢，就可以看见进化是没有依据的，是根本不存在的。如果你就这样分析，你看不出来它让人感觉这好像就是一个长条然后就复制，然后就分裂，然后联会，这样一讲，让人们感觉不出来它里面的非常细的编码的关系。所以我们在这里的分析呢，是要从这3个方面来分析的。第一，
染色体 DNA 编码序列被严格复制成相同的2条序列，这2条染色体序列被称为姐妹染色体。进化论只会告诉你姐妹染色体复制成姐妹染色体，实际上姐妹染色体呢是2条编码序列，它是长长的序列。我们之前在前面讲过的，在这里讲了，这是染色体，对不对？这是一条长长的编码序列，上面是有编码序列的。编码序列意味着是有信息的，所以你不能看成是一个长条，一定要知道它是编码序列，是有不同的信息的。那好，那我们从编码序列，从编码信息来看，它把它复制成为了姐妹染色体。姐妹染色体呢，就是说，比方说1号染色体的相同的编码数、相同的序列、相同的信息，复制成了2条，复制成了相同的2条，而且在着实力的这个地方把它连接起来了，这就是姐妹染色体，完全相同的2条姐妹染色体。然后呢，他们要进行同源染色体的编码对齐，这又涉及到编码了啊 ，DNA 编码序列，编码要对齐，在他们要进行联会交换的时候呢，是必须要对齐的。这个对齐意味着整体的染色体编码序列要对齐，对齐以后呢，他们要进行信息的交换。交换的时候呢，编码数要相等。他们要做这个工作，是因为要把祖辈的信息要传递给孙辈。经过2次分裂以后产生的精子和卵子，每个精子和卵子中分配到的23条染色体，经过了2的23次方个组合方式，这是一个很大的数。这样丰富的信息交换，使我们人类从产生以来没有2个相同的人，每个人都是独一无二的。另外，在交换了丰富的信息，却因为10亿分之一微小的突变率，因为编码的突变率非常小，没有影响到染色体的恒定性，所以我们的染色体一直保持着恒定性。染色体组成了我们的基因组，我们的基因组也是恒定的，这就是编码和数学上看见的。而每一个步骤呢，都是 DNA 自身的信息负责完成的，不会自然产生。那这个呢，我们在上一集已经很详细的在讲到了这个减数分裂的过程。那我们在这里主要要强调的呢，就是说在减数分裂中的编码、数学、信息，从这3个方面来看减数分裂是不一样的。为什么呢？因为你从这里就看到了染色体是恒定的，看到了虽然它在复制中它会有编码的突变，但是因为编码突变率非常的小，所以不影响染色体的恒定，这一点非常重要。因为染色体如果不是恒定的，你就不能够保证从第一个人到现在的人没有大的差别，只有0.5%的差异，就是我们和最早的祖先比我们人与人之间1/1000还要小，就保证不了这一点。所以为什么我们要看编码、看数学，就是这个原因。在这些工作当中呢，
最重要的一个工作就是染色体的复制。染色体的复制在我们整个的生命过程当中呢，有非常有不少的次数，比如说减数分裂中要复制成姐妹染色体，这就是复制。在我们的整个生命中有50次的细胞分裂，这个呢也要复制，就是说要把相同的染色体要复制成另外一条。比如说当我们的精子和卵子结合以后，第一个受精卵细胞就要复制成2个，2个要复制成4个，分裂成4个，4个要成8个，8个要成16个。这个分裂的过程就是在复制。复制的过程当中呢，就是比方说你第一个受精卵细胞里面有60亿 DNA 编码，当你分裂成2个的时候呢，你必须把60亿编码要复制成2份，另外的一个新的细胞里面同样要有60亿 DNA 编码。编码我们都知道都在染色体上面，那么就说染色体你必须要复制成2条，每一个染色体都要复制成2条，23条。我们人体当中有，在我们的每一个细胞中是23对染色体，对不对？那如果第一个受精卵细胞它的23对染色体所包含的60亿 DNA 编码，那你复制2份的时候呢，那要复制出23对染色体60亿 DNA 编码，这都是复制。在这个复制过程当中呢，就会有产生编码的突变，复制的时候就会有编码突变。因为我们的编码突变率很低，只有10亿分之一，就是10亿个编码复制一次，只有1个编码会突变。60亿编码复制一次呢，只有6个编码会突变，对不对？我们人一生当中50次的分裂，5、6、300，只有300个突变，所以突变率非常的低，这是一个方面。那另一个方面呢，在复制的当中是使用的是一种 DNA 半保留复制，这个是非常非常的棒的一种复制方式。就是你可以从这里看到我们的每一条染色体是这个样子，对吧？当它要复制成2条的时候呢，它这个两相对，它把它拉开，看到没有？像这个把它拉开，拉开以后呢，你比如说这是 ATG ACGG ATG， 这个拉开以后呢，它相对的时候呢，我们知道它是很严格的， A 和 T 一定是相对的，或者是 T 和 A，G 和 C 或者是 C 和 G， 一定是这样子的，不然它就不能相对。所以当它拉开以后，像这样拉开以后呢，如果说拉开以后呢，你看这边是 A， 对吧？这边是 T， 这边是 T 呢，这边就是 A。当它拉开以后呢，它是半保留复制。半保留复制就是说拉开以后，这边呢必须要来一个新的右边的，右边呢要来个新的左边的。那么拉开以后，比如说左边的需要新的产生一个新的右边的话呢，那个右边一定要和旧的右边完全是相同的编码，你才可以相对合起来，像这样子合起来，对吧？如果你不是是弄错了的话，它对不起来，所以它一定是和前面的那个旧的右边的一定是一样的，才能和这个左边的能够合起来。那么这个右边呢，一定要来一个新的，左边的呢，一定要和旧的左边是一样的，才能合起来。它的那个合起来是什么呢？就是编码 A 和 T。你如果是分开以后再来一个新的这一半的话呢，这个地方一定是 T， 它才能和它合。
这个地方一定是 A 才能和这个 T 合，就是这个意思。所以在这里我们也看到这个半保留复制，让更容易理解的话，就用这个拉链来进行一个就是可以做到就像可以感觉能够理解那个编码的染色体复制这样的一个方法。如果说拉链把它拉开以后，你想左边和右边分开，如果我的想要一个再要一个新的右边和它合起来，你一定是和旧的是一样的这个拉链尺，你才能够和左边的连起来。那右边的要想能够有一个新的左边的和它连起来呢，一定要和旧的左边的一样的拉链尺，才能和这个右边的合起来，就是这个道理。它是拉链尺，可是染色体呢就是这个编码序列，而且编码序列呢，就是当你一拉开以后，你就要把另一半要复制一个完全一样的，才能跟它合起来。它这个半保留复制呢，它的特点就是非常的准确，因为不准确就复制就不能够连起来，所以它半保留复制就保证了准确，这一点非常重要。如果保持了准确，也就保持了染色体的恒定性。染色体的恒定性就完全否定了进化的依据，或者是进化的可能。染色体恒定了，就没有进化的可能了。而这些工作的步骤，比方说在复制过程中要拉开，然后要产生一个新的一半的染色体的另一半，要复制新的编码，或者我们知道是碱基化学物质，要把它复制出来，这些很多的工作都是 DNA 自身的信息负责完成的，不是像进化论说的自然的随机产生的，那都是骗人的，没有依据的。好，那我们前面讲了那么多呢，虽然是主要是在讲人的染色体、人的 DNA 编码，但是呢，和其他生物所相同的是 DNA 编码，所不同的只是数据的不同。就是说，比如说是我们人是23对，是吧？其他的生物呢，可能染色体的数是不一样的，还有就是编码数不一样，还有序列不一样，还有信息不一样，这样就产生了不同的物种。但是呢，它的编码是编出我们的人，也编出其他的生物，这个是相同的。那我们现在就要看我们这一集主要是讨论裸子为什么不能够产生后代，对吧？这是一直以来是几千年来一直都是个谜，直到看见了 DNA 编码才看清楚到底是为什么了。减数分裂呢，是实现生殖隔离的一个关键。如果没有生殖的隔离，在我们的自然界就会形成千奇百怪的物种，就可能有马和驴之间裸子的这样一个物种群，也可能有狮子和老虎之间的狮虎的物种群，或者是黑猩猩和猕猴之间的物种群，甚至有人和黑猩猩之间的物种群，都可能有。因为如果没有生殖隔离的话，那我们怎样知道它是隔离，而且是严格隔离，绝对不可能逾越呢？我们从裸子的染色体来开始进行这个讨论。裸子是马和驴交配产生的，
它通常是由人有意的促使公马和母驴，或者公驴和母马交配形成的后代。骡子它具有驴的负重能力，又有马的奔跑能力，是非常好的益处。如果说从进化的角度讲呢，它有这么多的优点的话，它应该是能够继续的产生下去，保留下去，继续的会有后代出来。可是遗憾的是呢，没有按照进化论的理论去做，公骡和母骡无法产生骡子的后代，一直以来不知道为什么。那我们现在呢，知道了染色体，知道了基因组，知道了 DNA 编码以后呢，我们就可以从这里来看啊，这是在显微镜下看到的骡子的染色体，这是一个母骡子的染色体。在这个母骡子的细胞核中呢，它有32条染色体呢，是来自母骡子的马爸爸，它的爸爸是马啊，不是骡子，是马。然后还有31条染色体呢，是来自母骡子的驴妈妈，所以它的骡子的爸爸妈妈是马爸爸、驴妈妈。它的细胞核里面是这样的两组染色体，从显微镜可以看到这两组染色体呢没有发生结合，各自的单单的放着在啊。而马呢有64条染色体，驴有62条染色体，它们的染色体的数目不一样。一个母骡子是由马爸爸和驴妈妈生下的女儿，所以32条染色体来自马爸爸，是马爸爸精子带来的产物。31条呢是驴妈妈卵子带来的产物。这63条染色体最初呢就存在于这个受精卵的细胞中，然后通过有丝分裂，最终成为了一匹骡子。这是从它的细胞核看到的染色体，是分散的，没有发生结合，我们可以看到。那我们现在看为什么发生不了结合，什么原因？一个杂交出来的女儿，就是这个母骡子，在她的身体中呢，有分别来自马爸爸的32条染色体，驴妈妈的31条染色体，都长了一个母骡子，似乎也没问题，长得很好。可是当这个母骡子，也就是他们的这个女儿，杂交出来的这个女儿进入了性成熟，要产生卵子生育下一代，问题就来了。因为产生卵子和产生精子一样，要通过减数分裂，减数分裂就是产生精子和卵子的过程。那如果在正常情况下呢，马爸爸的1号姐妹染色体要找到马妈妈的1号姐妹染色体对齐，然后交换片段进行联会。可是现在呢，马爸爸的1号染色体呢，只能找到驴妈妈的1号染色体。那两不一样的物种染色体里面的，不但是染色体的编码数不一样，编码序列不一样，
编码信息也不一样，所以它没有办法完成联汇。不光是1号、2号，其他的染色体都遭遇这样同样的情况，都不能够进入生殖繁衍必经的减数分裂过程。当然这是母骡子，那如果是公骡子呢，同样就不能产生精子，母骡子呢就不能产生卵子。那我们现在从图上面可以看到它们的差别呢，不仅仅是染色体的数目不一样，而且呢，染色体的类型也不一样。染色体是有类型的啊，你比如说呢，这个是近中着实粒染色体，近中着实粒染色体，还有呢就是亚中着实粒染色体，它的类型啊，这是一个是近中，一个是亚中，不一样。因为你知道这是很重要的，如果不一样的话，染色体是要对齐的。对齐，你是近中着实粒，一定跟近中着实粒要对齐，亚中一定跟亚中的，所以你着实粒的位置它都是恒定的、固定的，所以你没办法对齐的。你染色体不光是为什么我们人的染色体在减数分裂过程当中，1号一定和1号呢叫做同源染色体或者同名染色体一定要对齐，一定是同源的，因为你同源你才在着实粒的位置这些类型是相同的，不光是你说DNA 编码，你不能抽象的说 DNA 编码，实际上它这里面有很多问题，要类型要相同，对不对？你才能够对齐，然后你的类型相同，你才里面的编码数才是相同的，序列是相同的，信息是相同的。所以我们人的1号都不可以和2号做联汇，1号只能跟1号，对不对？那父亲的1号姐妹染色体只能跟母亲的1号姐妹染色体做，因为我们人的常染色体男女是一样的嘛。所以你想，人都不能够1号和2号做，怎么可能和一个其他不同的物种去做呢？这就是核心。这就是没有共主、没有进化的核心。进化论它不跟你告诉你这些的，它欺骗你，让你觉得可以进化。凭什么进化？它不会告诉你这样的一个细节的。那么你看马呢有13对近中着实粒染色体和亚中着实粒染色体。而驴呢有19对近中着实粒染色体和亚中着实粒染色体，不一样啊，完全不一样。那么在近端着实粒染色体呢，马有18对，驴有11对，这是说它的类型的不同啊。类型不同，其实它里面还有编码序列不同、信息不同，这个是更大的差异了。常染色体的总数目呢，马是31对，驴是30对，对不对？编码就是染色体的数目不同，染色体的类型不同，这个差别很大。像这种类型不同，对齐都不能对的。所以当然你就是类型有相同的，你对齐也不行，因为里面的序列不同，信息不同，最重要的是信息，什么样的信息就长出什么样的物种。所以我们从这里可以分析出来，为什么骡子它的里面的染色体一半是来自马，一半是来自驴，所以它根本没有办法产生精子或者是卵子。而没有精子和卵子，怎么能够有新的生命呢？那是不可能的，对不对？我们从编码、数学和信息来看
不同物种的为什么不能产生后代，就非常清楚。那我们刚才看到呢，是骡子啊，就是马和驴产生的骡子，它们染色体不同，但是呢，也有染色体的数目是相同的，比如说狮子和老虎啊，它们都是19对相同的染色体的数目，而且可以杂交出一个狮虎这样的后代，但是它同样不能够产生可育性的后代。之前一直不知道是为什么，现在呢，相信我们的观众都已经知道为什么了，因为光数目一样，染色体数目一样还是不行的，对吧？它还有一个染色体的类型要相同，还有呢，染色体的编码数要相同，还有它的编码序列要相同，还有呢，它的信息，当然序列相同，信息也就相同，而这些都达不到要求。所以像狮子和老虎，虽然它的染色体的数目是19对，可是仍然不能产生可育性的后代。也就是说，狮虎仍然不能够产生狮虎，因为它原因就跟刚才骡子是一样的情况。